冰箱这家伙天生就是个味道博物馆，大蒜的嚣张，鱼腥的阴魂不散，隔夜咖喱的回魂香。一开门，扑面而来的不是清新，是全家人的沉默。谁又没盖好盖子？别急，你早上喝剩的那点咖啡渣才是冰箱的除臭天后。一小碗放进去，48小时内把所有臭味打包带走，冰箱瞬间变高冷香水柜，连酸奶都觉得自己高级了。为什么咖啡渣这么拽？它表面布满微孔，像海绵界的劳斯莱斯，能疯狂吸附硫化物、胺类这些臭味分子。烘焙过的咖啡还自带淡淡焦香，吸附完顺便给冰箱喷一层星巴克沉香，打开门像误入咖啡馆。懒人最爱版30秒冰箱除臭术，喝完咖啡别扔渣，直接倒进小碗或旧丝袜里，丝袜党别害羞，透气又防洒。不加盖，敞开放在冰箱中层或门边，味道最爱往这儿钻。想效果翻倍，撒2滴香草精或者戳几个洞，让它呼吸更顺畅。2到3天换一次，榨干到一捏就碎就该退休了，顺手还能拿去擦锅养花。冰箱从生化武器库秒变清新咖啡厅，拿出来的水果都自带焦糖香。妈妈再也不用担心我打开冰箱被熏晕了，从此告别冰箱杀手。一杯咖啡的渣换全家呼吸自由，今早喝完别扔，留给冰箱当香水吧。